婴儿力挺梁超越。网友，果然没实力的人都喜欢抱团。6月3日深夜，婴儿发布力挺梁超越，称看到这么多人 diss 梁超越，我实在有点看不下去，确实长得很好看，性格也很真实一个姑娘，表示梁超越虽然基础差，但自己有看到她的进步，公开为其点赞，之后还在评论区回复多条评论，透露自己很认真，希望超越能出道。粉丝，这个世界对于长得好看的女孩子的恶意太多了，希望大家都能善良一点，你的恶语会给别人带来巨大痛苦。那些以梁超越实力差为理由 diss 她的人，我们大家还都学了12年数学呢，也不是人人高考都能考满分呀。网友，对于已发生支持梁超越一事，我突然觉得喜不喜欢梁超越其实真的就是三观是否在同一个方向的问题。别说我小题大做，往深层去研究就是这么回事。而像我这种人，就是追求实力派，对于任何事都是。世界不会永远宽容一个人，请早点认清现实，想要享受和掌握现实，就先学会怎么样去迎合和面对现实吧。